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生生有五灵，离藏本来护主龙清八，提醒无辜光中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我发菩提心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我们次第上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其中已经讲完了这个所安立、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那么这个4个科判呢已经讲了，现在正在讲第5个科判。广说第5个科判呢，它主要就是讲到的从明心品到净佛品之间呢，这些所有的内容全部都是菩萨现证大菩提的这些殊胜的窍诀、殊胜的关要。所以说呢，在这个当中呢，就讲到了这个它的加行、正行和功德行数。那么在讲的时候呢，现在正在讲这个加行。加行当中呢有因和本体。那么其中因呢，通过明信品宣讲大乘菩萨应该具备的这些信心做了抉择。那么在这个讲正行的时候呢，也有他的这个求法品、弘法品、修法品，那么有这三品的内容。3品内容当中呢，其中这个求法品呢已经讲到了所求的法，然后呢就说是这个什么作意求法等等，这一切内容呢都做了抉择。然后弘法品呢已经讲完了，然后就说是弘法品呢作为菩萨来讲圆满自他2力殊胜的方便呢，就是这个弘扬佛法。这个以上呢做了观察了。那么今天呢开始讲这个第3个科判，那就说是随修品第14。随修品第14呢主要是讲修法品在藏文当中呢就讲修法品。那么这个地方叫随修品，实际上随修品和修法品呢意思呢就是这样，不过翻译的时候呢一个就翻译成随修，一个翻译成修法。这个就是第14品。那么在这品当中呢，主要是可以说是这个对这些已经精通佛法者来讲呢，必须要修持。那么借着这个讲义呢，承前启后的这个他的这个可以说文字当中讲得很清楚。如是菩萨呢精通了这样一个佛法之后呢，就应该进行修持了。那么就说这个菩萨是指哪一类菩萨呢？一方面是讲说法的菩萨，说法的菩萨通过可以说是自己通达，然后讲解佛法之后呢，他自己对于这个整个佛法来讲已经相当的这个通达。相当通达的时候呢，就应该进入修法。然后呢，对另外一类来讲的话，就是说听者这个听者来讲，那么这个听者呢这个听了菩萨弘法之后呢，也了解了这个菩萨的这个修法的窍诀，也知道了如何修持，所以说呢也应该进行这个修行。那么菩萨所修持的这个法，或者说怎么样修持呢，就在这个修法品当中、随修品当中呢进行观察的。那么平时我们也讲过的，如果你在这个修法的时候，你在闻法的时候呢，就是说你自己对法义方面理解的越深的话，实际上你的修法也就越深。如果你自己理解的法义单单是在这个表面上面，或者说大概泛的了解一点法义的话，那么你在修的时候呢，你的这个所修的法绝对不深的你的修法绝对不深。如果修法不深的话，断除的障碍就少，产生的功德就少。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你自己修法经历很长时间，但是就很难有进展。那么反方面讲呢，如果你在学法的时候，对这些这个世俗的道理，对这个圣义的道理，对空性的道理，对光明显现的道理，方方面面这些道理都知道的很深的话，理解的非常深，那么你修行的时候呢，绝对你的修法就深，修法一深呢，断除的障碍就多，然后呢，升起的功德就大。像这样的话，你就是在极短的时间当中呢，就可以就是说升起这个正道。因此说呢，在学法的时候，理解的深不深，这个确确实实是非常关键的。那么在这一品当中呢，就讲到了这些的内容。那么这个在科判当中呢，是第3个科判，修法分3：一总说，2别说，3摄义。那么首先呢，就讲第一个呢是讲总说，总说分5：一知一切义，2知一切法，3法随法行，4同得悟入，5随修相应之法。那么这5个次第呢这5个科判呢是讲菩萨修正的次第。那么这5个次第呢，一方面出现在弥勒菩萨颂词当中，然后一方面就是佛经当中也是这样讲过的。菩萨如果要修法的话，必须要通过5种次第来悟入。那么从知一切义乃至于随修相应之法之间呢，必须全部都要修持。那么其中呢，可以说我们大概首先把科判上面呢做一个归设的。知一切义和知一切法这2个呢，主要是质量道主要是在质量道的时候呢，你必须要对一切义要了解，对一切法要了解，这个是在质量道的时候呢主要做的事情。法随法行呢，这个是在加行道的时候加行道的时候，你必须要开始通过修行的方式来体悟，那么这个就是加行道。那么同得悟入呢，这个是见道就是在初地的时候呢，同得悟入。第5呢，随修相应之法，这个是在修道。那么这个在从菩萨小质量道到十定末尾之间呢通过这个5个科判进行观察了。也就是说，这个总说的这个意思呢，主要是讲到了菩萨他修持的这个次第。
菩萨如何修持的次第呢？就通过这样一种这个总说的方式呢进行开显的。所以说这5个方面主要是这个总说菩萨他修道的这个次第。那么首先就讲第一个科派呢是知一切义。知一切义呢，在这个颂词当中就讲到于二知无我，于三离邪正，菩萨如是解，是名知义人。那么这个就叫做这个知义。菩萨如果了解这些呢，就叫做这个了解了这个意义了。那么具体如何了解的呢？于二知无我和于三离邪正，从这2个侧面呢进行观察的。首先第一个方面呢，于二知无我，那么就是必须在资粮道的时候呢，知道人无我空性和法无我空性2种空性必须要了解。那么这个二是怎么样的呢？就是讲人我和法我。那么就是说在菩萨没有通达，没有获得人我和法我2种无我智慧之前呢，一般都认为有这个实有的人我可得，有一个实有的法我可得。这个方面就实际上是一切众生实质的因，一切众生流转的根本，那就是2种无我。所以说呢，在资粮道你要开始修正法义，要真正可以说证悟这个佛法的话，最初的时候必须要把这个问题搞清楚。首先搞清楚二我执是流转的因，然后呢就是说破除二我执是解脱的最初因，这个方面是必须要了解的。那么当然我们就知道呢，如果真的要修行佛法呢，单单是一个空性智还不够的，还必须要大悲。但这个地方没有讲大悲，这个地方主要是从这个智慧的侧面来讲的，就是从见解的侧面来讲，怎么样升起这个殊胜的正见。大悲心呢，就说是从这个侧面来讲，这个繁体呢就没有觉得到。于二知无我呢，主要是对这个人我和法我了知通过这个善知识的这个抉择，然后通过这样一种上师的加持等等，像这样想了解，实际上我们执着的人我和法我实际上都是无自性的根本没有一个实有的这样人法二我。所以说呢，从这个远离能取和索取的方面来了解无我的。当然这个方面的广说呢，是在这个中论入中论、400论这智慧品等等，在这些中观的论点当中呢，如何抉择2种无我就抉择的非常清楚的。那么也就是说，在小资粮道的时候呢，就是说我们以前讲过，要入小资粮道，第一呢发起一个无为的菩提心，第二呢在发起菩提心的基础上必须要随修一法。那么随修什么法呢？就是说深受心法四念处，深受心法四念处主要是从法空这个侧面来讲，但是如果法空能够了解的话，人空绝对可以了解的。所以说这个方面讲，首先了解这个知无我于二知无我的观点，然后呢第二个方面呢就于三离邪正。那么于三离邪正这个三那么怎么样理解的呢？那么无著菩萨的讲义当中呢，这个三呢主要是从三等持的侧面来讲。那么于三等持离邪离正这个是字面上的意思。但是呢，按照藏义的观点来讲的话，它这个解释的方式稍微不一样的。它就是说这个三字呢，它可以就说是从遍计持、依他起和这个圆成实这三，对于这个3个法呢，离邪离正怎么样离呢？通过这个三等持来离。所以说它解释的时候呢，侧面不相同主要是从这方面讲的。那么这个于三的三主要是从这个三自性，那么怎么样离呢？就是以三等持或者三三昧的这个方式呢进行离的。所以这方面观察的时候，我们可以一步一步观察什么叫离邪，什么是离正。那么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说对于这样一种遍计直性，遍计直性呢我们以前学过，大家都知道，这个方面主要是一种这个无自性的或者是完全无相的这个法，它的本体完全不存在。但是呢众生认为有，比如说我们现在面前显现的这些人显现这些这个瓶子柱子等法，我们认为呢这个就是实实在在存在的。实际意义上呢，实实在在存在的这个人和法在这个世俗当中根本不存在，我们执着它实有存在，这个叫做遍计直性。那么所以说呢，要对峙它呢，就是说在这个遍计直性上面离邪离邪。这个邪呢，就是我们认为的这种这个邪执，我们认为它存在，实实在存在，这个就是邪。要离开，怎么样离开呢？通过空性等值来离开，就是说我们通过观察人我空，通过观察法我空。这个方面就了解，实际上呢，我们贪执的人，或者连自己在内，然后呢，所执着的一切法，这些都是空性的。这个方面就在这个遍计执上面离邪的，从这方面讲的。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对这个依他起方面离邪。那么依他起呢，可以说是他这种心心所的这个状态。那么我们就不能理解呢，实际上因为遍计执在世俗当中都没有的缘故呢，依他起自性在世俗上也没有，这方面就是一种邪执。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没有依他起心心所的这些法的话，就根本不可能有轮回，没有轮回根本不可能有涅槃。所以说一切轮回和涅槃呢就是这个都是没有办法安立了。所以说呢，我们必须要在依他起上面呢离开这个邪执。
离开邪识呢，就知道实际上在世俗当中，这个一他起是应该存在的。那么存是存在，但是呢，我们可以说是这个存在的时候呢，我们不能那个贪执。为什么不能贪执呢？所存在的这些法都是心心所的自信，而这个心心所呢，都是一个苦性都是一种痛苦的自信，它是一种虚妄分别。所以说呢，我们要离开它呢，主要是通过三等持当中的这个无愿等持。就对他的这个轮回或者说三界心心所呢，没有一个希愿处，因为它是一种苦性，它是一种虚妄分别执的缘故呢，我们要离开这样一种邪执，也就是说要离开它这个在名言当中也不存在的这种执着，还要离开呢，就是说是希望得到这样一种这个心心所世俗志向的这样一种执着，都要离开，这个方面叫离邪。那么就是说是对治的方式呢，主要是从这个无愿等持就是无愿无有希愿对这样一种法没有什么希求的，没有希愿的，从这个方面呢来对治的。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在这个可以说圆成实自性上面，在圆成实自性上面呢叫离邪。那么怎么样离邪呢？就是说是实际意义上在生意当中圆成实的空性它应该是存在的，应该是有的。为什么应该有呢？尤其是在三藏法人当中就是说肯定建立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有的东西就肯定说有，没有东西说没有。所以说这个圆成实的自性呢，在生意当中绝对有。如果没有圆成实的这个自性呢，那么圆成实是什么自性呢？实际上前面讲过，圆成实就是离二取空、离二我空的这种状态这种空性就叫圆成实。所以说呢，在生意当中应该有这个无二取，然后呢无二我的这样的空性。反方面讲，如果没有这个圆成实的空，那么就应该有它反方面的二取，有反方面的二我，生意当中应该有这个。所以说呢，根本不可能有的。所以说圆成实的自信呢，应该是存在。但是虽然存在呢，我们也不能认为它是一种这个怎么样一种实实在在存在的。所以说它是一种这个离相的一离相。虽然圆成实的本性或者空性是存在的，但是我们知道呢，一切二取的相在这个圆成实上面丝毫不可得，所以说叫做通过无相等持来对治对圆成实的邪执。那么就是从这个方面来进行观察的。无相呢，主要是说圆成实上面根本没有一切二取的相，一切二取的相全部都是属于一他起的自性当中或者就是说属于辩解子的自性当中。因此说像这样的话，在圆成实的自性当中呢，是绝对没有这些这个细论这个一切细论呢，可以包含在四边当中，也可以包含在二取当中。所以说呢，圆成实的空性可得，但是它上面呢，一切这样一种二取不可得。也就是说，这样一种圆成实实有呢，是一种这个圣者的境界，是一种不可思议的这样一种这个境界。千万不要以为这个是凡夫人面前认为的这个存在这个方面就完全没有理解圆成实的自信的。所以说呢这个于三离邪从这个方面讲到了，因为通过三等持对三自性做观察之后呢，可以引发这个出世间智慧可以引发这个出世间的智慧，所以说呢，它能够离邪它能够离邪，从这个方面也可以安利的。然后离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是所谓的正呢，就是说真实的意思。那么为什么说是这个不是抉择三自性它离正呢？因为现在我们抉择的时候呢，必定是通过一种分别念的抉择。通过分别念的抉择呢，它还是一种分别的状态，根本不是真实的无分别智慧。所以说呢，在抉择这样状态的时候，离正离真实的本性的意思。那么为什么说要离正呢？就是说是这个第二句呢，主要是让我们知道，现在我们所抉择这样一种知一切义，它是一种真实的什么状态。当然，如果我们要从所经的侧面来讲的时候呢，佛的功德都可以抉择，确实是从所经的侧面来讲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所经的侧面来讲，所抉择的对境来讲，佛的功德现在我们在凡夫位的时候都可以抉择。但是呢，就是说从人界的侧面来讲人界的侧面来讲呢，像这样都是分别念的状态。所以说呢，这方面讲，如果通过分别念的状态抉择的话，根本没有抉择到真实意。这个叫离正。那么这样抉择呢，就有助于我们打消这个我慢。我们认为我们已经觉到了佛地了，已经觉到了佛地的功德，那么是不是应该一切都不取舍了呢？完全不是这回事。所以说，一方面说离邪一方面说离正，一方面就是说你自己处在这样一种中间的状态它只不过是一种知一切义而已只是了知的一切义，根本没有现证。从没有现证的侧面来讲叫离正。所以说呢，就说这个宋词让我们了解现在我们处于什么状态，我们属于什么样一种这个层次。所以说呢，对自己的相续对外境都有一个比较这个公正的认知。因为说呢，如是抉择的是非常就是说有必要的。
菩萨如是解，是名知义人。菩萨如果能够这样了解能够这样悟达的话是名知义人。那么就对这样一种这个法义对这个自量道当中的法义，或者说所要现证的这个法义呢有所了解，这个叫做知义是菩萨的相续这个菩萨迦楼的身份安立的时候，所以叫知义人。那么这个第一个意思，第二个意思，第二个科班呢叫知一切法。那么这个知一切法的法和前面的义当然不相同了，如果相同的话不会在一起讲的不会分开讲。所以这个法呢和义的差别，这个义呢主要是从所权的这个侧面讲的，这个法呢主要是从人权也就是说从这个佛经的教法主要是从这个佛经论点的教法这个侧面安立法。就说知一切法呢主要是知道一切法只不过是一种过渡而已。那么当你了解了义之后呢，你对这个法的贪执必须要舍弃。那么就是说第二个加行必须要这样了解的，这个法就是教法的意思。如是知义矣，知法犹如法闻法不应习，舍法名知法。那么到底什么叫这个知法呢？知一切法是怎么样的呢这个地方讲舍法名知法，必须要舍弃。那么怎么样舍弃呢我们就有的时候说不是说舍法舍法是很大的罪业吗？是不是这种舍法呢？不是这种舍法。所以说下面呢一个一个进行观察的。如是知义矣，如是呢通过前面这个于二知物于三离邪正这个方面呢了解了这个法义之后呢知法犹如法，那么就是就了知一切教法就犹如传法一样，就犹如传法一样。这个法义呢在这个此处讲，然后我们学过金刚经当中也是这样讲过的嘛。所以说呢佛陀所说的法犹如这个法义者，法上应何况非法。所以说这个方面呢也是讲过的。因为说呢这个文字这个方面的词句，这个人权的这个文字呢犹如传法一样，就是犹如传法一样呢，就是说是它有两个意思。第一个呢，你不依靠传法呢没有办法到达彼岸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方面呢，到达彼岸之后呢，你不可能再把这个传法背着走这个是第二个意思。所以说呢，以法律来做这个观察的时候，也有这样的一种观点，就是说我们最初学习的时候呢，你依不依靠这个人权句，依不依靠这个大经大论的这个经论呢，必须要依靠。如果不依靠这些大经大论，你没有办法在内心当中觉着一个非常这个殊胜非常甚深的定解，这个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然后呢，当你内心当中的定解升起来之后呢，你就是说还需不需要一直执着在这个词句呢绝对不需要了绝对不需要。如果再这样执着呢，就是对你宪政法义的一种大障碍。所以说呢，这个方面的法律呢，就是从两个方面对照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这个教法就是应该是这样的，两个极端都不能堕不能堕两个极端。第一个极端不能堕呢，我们就认为我们是修佛法的人，所以说呢，这些这个文字绝对不能执着，不需要这个文字这个堕入第一个大的极端当中。第二个大的极端呢就是说是真正通过通过经论把这个法义通达之后呢，你还把这个分别念，把所有的精力你放在持续的辩论上面你放在这样一种广大的讲解方面这些方面是一个障碍的，两个极端都不能堕就这个方面两个意思呢，就是说第一个科判第二个科判就让我们升起这个境界，对这个教法到底什么样的态度这个方面就犹如法一样。闻法不应习，闻法不应习并不是说我们听到正法之后呢今天我听到这个法很殊胜，我升起欢喜了是不是不能洗呢？不是从这个角度讲不能这个不应洗的。我们在听闻的时候呢，升起欢喜心这个是一种法喜控制不住的。我们说像这样的话，你是不是这个过失呢？不是这个意思。闻法不应喜的意思就是说，不能唯一的以听法为满足这个喜呢，可以说是一种满足嘛。以前我们讲的时候，这个前面也出现了这个喜字，这种满足。闻法不应喜呢，不能单单唯一的以听法为满足，根本不去考虑它的意义。这个法讲的意义是什么不考虑，然后呢只是满足一个听传承，或者只是满足一个听的时候呢升起这样一种这种欢喜心，完全不行不能这样，不能通过唯一听法为满足，这个叫做闻法不应喜的它真实的意思。舍法，然后这个地方有个舍法，当然这个字是一样的意义呢和这个平时我们说的舍法罪这个舍法完全不相同。舍法罪当中舍法呢通过一种这个邪执，一种邪见认为这个宗派应你，那个宗派不应你，这方面呢升起一种妄执，像这样的话内心当中造下舍法罪。或就是说这个法菩萨应修，那个法菩萨不应修，像这样的话一类呢就是一个成佛的方便另外一类法呢是成佛的障碍，这个方面就成了舍法舍法的罪呢相当细微，非常难以听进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一类舍法呢这个等起这样一种行为安利的。这个地方的舍法呢就是说是真正你到了一种时间的时候，应该舍弃对教法对这样一种这个文字的单执
舍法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说你当真正把意义通达之后呢，那么应该就说是舍弃对文字的单指，而修持实义，修持它的法义，这方面叫舍法。如果能够做到这个的话，明知法，那么这个叫做这个知一切法知一切法就是知一切教法它的两种功用是怎么样的。现在我已经通过现在我已经了解一切意义之后呢，这个时候应该舍弃对这个文字方面的单着文字方面单着，这方面必须要这个做到的。所以说呢，这两个方面主要是这个资粮道的时候呢着重修持的资粮道当中着重修持，这个方面必须要了解的。那么下面呢开始讲第三个科判呢是法随法行。法随法行呢这个不好理解，这个实际的意义好像是以前唐玄奘法师他们翻译的时候喜欢用法随法行，实际上这个地方意思呢，我们如果通过比较容易了解的意思就是随法修行法随法行的意思就是随法修行的意思。那么如果要解释这个法随法行呢，这个第一个法字呢，它就是说是对于前面所觉知的这些法这个是第一个法字。随法行呢就是跟随如是所觉知的法义而进行修行，叫法随法行。反正呢我们如果通过理解的方式就随法修行随法修行就是跟随我们所觉知的这个定解，跟随这个去修行叫随法修行。所以说呢这个也是说明一个问题，随法修行说明一个问题，怎么样一个问题呢？就是这个文思修的次第绝对不能够脱离的。我们要修行呢也是随法而修行的，随什么法呢？就是随我们在资粮道觉知的这个定解，在资粮道得到了思所生慧，然后呢就跟随这个去安住跟随这个去串习，这个叫做修行，这个叫修法。所以说你觉得的是一个，修法是另一个，那绝对二者别别无关，而别别无关的话我就没办法，没有必要去闻思了完直接修就够了。所以说这方面呢主要是随法修行呢还有一个连接的意思。那么在宋词当中就提到了凡夫有二智，即通二无我，为成彼自故，如说随法行。这方面就讲这个在这个加行道的时候呢，通过人丁忍四谛法位的这个次第呢开始修正。那么加行道实际上是一种这个是一种实修是一种这个获得这个见道的一个修法获得一个见到一个实际的修正的次第。所以说前面我们讲过，那么这个可以说加行道四道呢是从初自细，然后慢慢开始接近于这个最微细的这个空性法界的，它都是从这样方面呢四个阶层呢这个次第呢进行观察的。首先讲凡夫有二智，凡夫有二智呢就简别下面的圣者，所以说呢它是一种凡夫道。凡夫道呢也不是说是这个完全没有入道的，或者说也不是一种这样一种其他的，所以说就是这个圣解行迹的这样一种凡夫有二智有两种智慧。那么两种智慧是哪两种智慧呢？不是别的其他智慧也不能理解是其他的这个理解方面的，就是说是人我空智法我空智，或者说这方面不能理解。这个二智呢就是前面知一切义知一切法这两个智慧就前面这个第一个科判所讲的知一切义智，第二个科判呢知一切法智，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两种智慧。凡夫真正开始在资粮道通过广大的闻思获得了或者有了这两种智慧之后呢，即通二无我，他自己呢就能够通达二无我就这个能够就是说是通过这样一种这个教法和意义对照思维之后呢，如何是人我，如何是法我，像这样的话他自己可以获得通达就可以完全通达，升起一种定见。微成彼自故，像这样的话其中二无我呢主要是一种总相智是一种总相智通过影像的方式或者总相的方式如是修持安住的。未成彼自故呢，那么第三句这个未成彼自的彼自这个方面就是应该说它是一种自相智这个彼呢就是二无我，自呢就是指自相智。那么也就是说为了成就为了得到在初地的时候现前如是这个二无我自相智慧的缘故呢，如说随法行如说随法行就是说是犹如前面所说的那样呢随法修行。那么实际上修的重点修的核心呢就是人物和法物两种智慧。那么这两种智慧在加行道的时候呢是通过总相的方式分别心在修总相的方式呢进行安住的。然后呢在初地的时候呢它是一种自相它是一种自相现证现前安住在这样一种两种这个智慧的二我空的智慧当中。就为了成就这个智慧呢，在加行道的时候呢，通过软顶忍四谛法位像这样开始这个随法修行。这方面就是这个第三个科判的内容。下面开始讲第四个科判的内容呢，就讲同得悟入。
同德就是说这个同德就是指出地它是一个出地的一个译名，出地一个译名，实际上呢就是说是这个有些地方叫集喜地，有些地方叫见道，有些地方叫出地等等，这些方面以同德作为它的这个译名的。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从它的证悟的时候呢，不管你怎么样，反正前面也许有一些这个一些这个可以说菩萨已经证悟了出地了，你现在你是后证悟的，你后证悟之后呢，那么当你一旦证悟了出地，那么你和前面这些或者所有出地菩萨的功德的全部相同同德就是全部相同，他们的功德你全部获得的，没有什么落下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叫做同德误入主要是从出地的侧面进行安利的。成就彼之时，出世间无上，凡住出地者所得皆同德。那么成就彼之时就是在这个前面第三个科判当中未成彼之故，那么就是这个彼之，那么也就是说是这个人我空和法我空二我空的这样一种自相智慧不是通过这个分别心去修的，不是通过二取的方式去修的，真正的去安住，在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安住这样一种二我空的智慧，已经在出地的时候，一旦登出地的时候就能够现前，就能够安住，就能够成就这样一种这个二我空的这个自相智慧。那么在成就这个智慧的时候呢，出世间无上这个是有两个体性，第一个是出世间，第二是无上。那么这个出世间呢就简别世间智简别世间智，当然世间智它比较广大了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凡夫的智慧叫世间智，然后呢外道的智慧叫世间智，一般的这些微入道的这些平凡人也是世间智，或者就是说是菩萨入道之后呢质量道加行道乃至于四第一法位之间全部是世间智，但是呢出地的绝对不相同，出地一旦获得出地之后呢，他就获得了出世间出世间功德，所以说他的这个智慧呢是出世间的体性。这个无上呢可以说是有两种解释方式。第一个方面，这种智慧呢它是一种无上的本体它的本体是无上的从这个方面讲呢，它是一种无上的智慧，因为它已经现证了二我空现在二我空是一种无上的智慧。还有另外一种这个观察呢，这个出地的智慧是成就无上菩提的因是成就无上菩提的因，因为它是这个现证法界的一种智慧，现证法界的智慧和大菩提的二者来比较起来的时候呢，这个就是成就大菩提无上菩提的因。所以说呢，出世间无上这个无上两个字呢两个方面都可以了解的。凡住出地者所得皆同德，凡是你住出地，或者说凡是你登出地之后呢，所得皆同德。那么一切出地菩萨所得的这个第一个这个所得的两个字呢，就是说所有的出地菩萨所得到的功德皆同德，那么你自己呢也如是获得也是如获得。比如说菩萨入定位的时候呢就是寂灭这样一种这个遍计的这个烦恼障所知障这个方面的话，就说得到这样一种断的功德。然后呢就是说证悟这样一种法界志向这个正的功德呢也获得。然后呢通过入定位见法界志向的因，出定位的时候呢无间像这样出定位之后呢，通过入定的能力现前这个1200功德，这个方面呢也是都获得的全部都获得了。然后呢就见一切万法如梦如幻呢也获得。然后呢就是在出地的时候呢，像这样的话圆满布施度也获得集喜也获得，反正呢所有出地菩萨的功德全部获得，这个叫做所得皆同德。这个方面讲这个出地的时候的这个境界，修正到出地的时候有这样一种功德。那么下面讲第5个科判，随修相应之法。随修相应之法呢，这个方面主要是从这个修道位，也就是从2地到10地之间呢如是安立的。2地到10地之间呢安立的时候，随修相应之法是什么意思所谓的随修，那么所谓的随修呢，这个随那么就说是意念的意思随念随念，那个修呢就是指这个串习相应之法。相应之法呢主要是讲这一句话连起来讲的时候呢，在出地的时候呢现见了法界自性，然后呢在2地到10地之间呢就在的回忆在的这个安住，在的意念这个出地所得的这个功德，在的串习，就是相应修持这个相应的法界。然后呢通过这样一种相应呢，他的这个证悟的智慧呢越来越增上，他的障碍呢越来越这个断除。所以说像这样这个修道位为什么叫修道呢？它一个是见，一个是修。所以说见的时候呢只是说见到了法界的志向，修的时候呢就是在这个所见的这个法界志向上面在的去串习在的去安住，这个方面叫做修道。然后呢最终呢达到圆满就成佛所以这方面就他科判的意思。那么下面我们再看这个宋词的含义。见道所灭惑，应知一切尽，随次修于地，未断智障故。
那么这个是这个第一个宋词的意思。首先呢，就说是这个见道所灭惑，因知一切尽呢，它是承上启下的。承上启下呢，就前面这个宋词讲的这个见道，那么下面在九修道之间呢，它有一个承上启下。见道一旦获得见道的时候呢，所灭惑因知一切尽，那么就是说是见道所灭的一切烦恼呢都没有了。这两句的意思并不是说见道它能够灭除一切烦恼的意思，就是说见道它应该灭除的烦恼全部灭尽，没有一个剩下的。并不是说见道可以灭二谛、灭三谛的烦恼，没有这样讲。所以说见道它应该灭的烦恼因知呢，全部都已经灭尽了。这个方面是这个见道它这个灭障的功德，或者说这个惑呢，有的时候可以安立成烦恼障来讲的。烦恼障的侧面来讲的，这个方面也可以安立的。有些密宗当中讲，在这个初地的见道的时候灭除一切烦恼障，然后呢，这个二谛以后呢，根本没有烦恼障灭的，像这样全部都是这个所知障的，有这样的说法。确实呢，有这样不同的讲法。有些时候呢，这些讲法是从弥勒五论当中这样出来的。还有一些地方我们讲呢，就是说是一般来讲，按照中观的这个层次来讲呢，菩萨入定的时候是灭二障的。出定位的时候呢是质量的，出定位它是一种分别念，没办法灭障没办法就是灭除障碍的。但是弥勒五论当中它有个不共观点呢，入定位的时候灭烦恼障，出定位的时候灭所知障，这个方面也是有一种观察的用观察。所以说他解的时候呢，弥勒五论它一个独特的不共的和其他不共的观点。虽然就是说从唯识广大行和甚深见呢大的方面来讲，它的这个地道都是一样的，但是在弥勒五论这些有些讲法当中呢，它稍微不共同。所以说这方面首先讲见道所灭惑，因知一切尽这个惑呢，就是说一方面可以说是见到他自己的这个间断，或者像这样一切见到的烦恼全部无余灭尽了，或者就是说是烦恼障这方面已经灭尽的。因为第二句呢，你看到随次修余地微断智障故，随次呢就是这个从二谛到十谛之间，随着这个次第开始修持这个余地呢，就是从二谛到十谛之间未断智障故，这个智障不是烦恼障，这个智障就是所知障。那么在一些不同的翻译当中呢，有些地方翻译成所知障，有些地方就翻译成智障翻译成智障。这个智障就是所知这个智就是所知一方面讲所知一方面说是智慧实际上都是一个意思。翻译的时候有些叫智障，有些叫所知障。它就是未断智障故，二谛以后呢，它完全是为了断除所知障而修持的。所以说呢，这方面安立的时候呢，就是未断智障故呢，这方面也有从宋词当中就很明显，二谛以后呢就是为了断除所知障而修持的。那么这个方面就是说怎么样去理解呢？有些时候我们可以这样理解的，因为前面我们大概也观察过嘛，烦恼障呢主要是障碍解脱的，所知障呢主要是障碍成佛的，它有个主要在里面的有个主要在里面。所以说一旦到出地之后就说出地之前它是为了解脱而奋发的，然后一旦等到出地之后呢从一个侧面来讲，障碍它解脱的这个障碍没有了，而烦恼障呢是主要障碍它解脱的。所以说呢，从二谛到十谛之间，他不需要为解脱去考虑了，不需要为解脱去这个担忧了，所以这个是他考虑的怎么样成佛。所以说呢，从解脱之后呢，主要障碍成佛的就是所知障。意思是说，在这个随次修余地未断智障故，我们可以从主要的侧面里理解的，就从二谛之后呢，主要是为了断除所知障而修行，但是呢，并不是说不断烦恼障。有些按照共同的讲法像这样的话，在八谛的时候呢，八谛以后像这样的烦恼障才彻底灭尽的。然后呢，八谛之前都还有烦恼障具生的种子需要灭除的。所以这一方面主要是从主要的侧面。所以有些佛经有些论点，它为什么直接这样讲？有的时候我们说有些从主要方面讲的，以前我们在学俱舍的时候，很多汉地论师讲法也是说从主要方面讲等等等等，这方面实际上是一个很善巧的这个方式。我们从方方面面观察，如果不加个主要的话，就没办法理解其他论点的这个意思了。或者说是不是出地的时候呢，连这个具生烦恼障彻底灭尽呢？如果是这样的话，和这个专安均论当中有些前面的宋词有些抵触，后面的宋词还有一些抵触。像前面的宋词当中就是在这个前面我们讲的时候呢，就说这个无障求有障求，这个障是指烦恼的。所以说呢，像这样八谛的时候，八谛之前都有。所以说在这个宋词当中很明显讲到这个清不清净的，还有没有烦恼障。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宋词当中是不可能抵触的。确实是弥勒菩萨呢，这个论和其他论每个论都没任何抵触。所以说像这样我们可以如果从主要的侧面来讲，主要断所知障呢就可以理解了。像这样，因为他这个烦恼障是障碍解脱，所知障障碍成佛。他一旦获得出地之后呢，已经从能获得解脱了，主要是为了成佛而奋发。所以像这样可以如此的理解的。
因之诸地中无分别见立，次第无间起，如是说随行。这个宋词呢，主要是讲这个修道位入定和出定的修法修道位的入定、出定修法这两个侧面进行观察的。因之诸地中呢，当然就是从二地到十地之间就是说是这个不包含出地，因为出地呢虽然也有入定和出定但是呢就是说在第4个科判当中呢已经讲完出地的境界了，所以说这个方面呢主要是讲修道的时候呢，就说是在这个讲这个入定和出定的修法。因之诸地中呢无分别建立，无分别建立这个不是一句话，这个是2个意思。无分别呢，就是指无分别智主要是从出世间讲的；建立呢，主要是从建立智从世间厚德位讲的。所以这个是他庄严当中一个可以说是怎么样讲一个特定的名称吧。所以像这样的话，它是个根本智厚德智或者就是说入根本慧定和出定位这个方面讲的少，它很多地方就讲无分别智慧怎么样，然后建立智怎么样。所以说呢，这个出世间无分别智，世间建立智。就对应一个是入根本慧定，一个是出定厚德位。那么这个就是这个无分别建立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有了这2种，为什么叫无分别和这个建立呢？因为真正在这个入根本慧定的时候呢，所有的分别全部尽灭，粗粗细细的分别全部都没有，唯一现前无分别的智慧，所以说呢叫无分别智慧。然后呢在出关之后呢，出定之后呢，如所建立像这样的话，就诸法的建立这方面也有的。或就是说弥勒菩萨讲了，在这个入定位的时候呢，如是的见到如所有性，如所有性是无分别的所以说叫无分别智。然后呢在出定位的时候呢，主要是获得这个尽所有智主要是获得尽所有智，它是有建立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在这个讲义当中也有这样一种可以说是这个程序的，可以对照2个讲义呢，可以很清楚的了解。那么他们是怎么样就说是修行的呢？第3季讲到次第无间起，次第无间起就是说2者之间的不肯同时这个叫做次第。你要不呢就是安住在入定位，然后呢就是出定，然后再入定再出定，2者之间是次第来的不可能同时的，绝对不可能同时。尤其是在这个菩萨位的时候，当然如果是在凡夫位的时候呢，你没有根本慧定可言了，没有根本慧定可言，所以说那个是不安立的。什么就是说入根本慧定和出定位在凡夫根本没有。佛地入定出定没有差别，也不需要安立。要安立入定出定的差别，主要是在这个菩萨位主要是菩萨位修行的安立的。所以说它必须是这个次第的。你安住无分别智慧呢，就没有分别就不可能有厚德智。然后你安住在厚德分别的状态的时候，绝对没有无分别智。所以说这2者之间没有同时，叫次第。无间起是什么意思呢？无间起就是说是在这个入定和出定之间，它是连续的，中间没有间断，没有什么间断的，没有什么其他的烦恼这才间断的。菩萨在这个入定的时候呢，他就从这个出定位然后入定一出来之后呢，从入定到出定之间有没有间断？绝对没有的，没有其他烦恼间断的。他一入定根本会一出定之后呢，就到了厚德位了，到建立智慧，然后呢通过建立智慧一修又到入定位，所以中间是绝对没有其他间断的。就菩萨就处在这2位当中，要么就是入定位，要么就是这个出定位。虽然我们一起讲这个不用讲了，反正入定位出定位就是这样，但这个有个不一样的地方。凡夫人我们就是说要不然就是出定，要不然入定，这个大家都知道的。我们现在是没有入定的肯定就说是出定位，然后你入定的时候就不是出定位了。这个地方不是这个意思，他就说2种智慧，无分别智和建立智，这2种智是这样一种无间修行的，无间修行中间根本没有什么其他的中断没有其他中断。无分别智慧是一种可以说殊胜的修法，建立智呢也是一种殊胜的修法。入定位的时候呢得如所有智，出定位得尽所有智，或者入定位断烦恼障，出定位断所知障，反正都有断的。这个方面就是菩萨不共的功德。所以说呢，次第无间起这个问题一定要知道。这个在这个可以说凡夫修道的时候呢，你可以说你安住一个修法的时候，你出定之后，也许中间有什么间断的被烦恼间断呢被某个大的这个执着间断呢，都有非常有可能。但是在菩萨位的时候是绝对没有这个希望的，没有这个可能性。所以这方面的话的修法是非常这个殊胜的，次第无间起。如是说修行这个就是说是这个修行随修相应之法，这个就是随修相应之法的这个意思。所以这个是总说菩萨修行所以我们说我们要修行，怎么样修行呢？首先把它次第给我们首先总说了，次第总说完之后呢，然后再别说的时候开始讲修行怎么样修，慢慢一个一个讲的。所以说这个以上面讲完了这个总说的道次就说是从这个质量道到这个从质量道一直到这样一种这个实地末尾之间呢，怎么样修持。我们可以说是学完庄严经论之后呢，我们可以知道像在庄严经论它的这个次第从前面讲次第，中间讲次第，后面讲次第，全部都从5道的次第来讲的。
虽然有些大乘经典当中还要通过其他位啊，就是说这个其他位来进行讲的，这些方面有，但是呢，在这个论当中没有这样讲，都是质量道怎么样，小质量道、中质量道、大质量道，然后呢，就是说加进煖顶忍四谛法位到见道到修道。然后造佛地的都是从这个方面建立的啊，这些实性位啊、实住位这方面实回向位就没有讲，在这个里面呢就是根本没有提的。所以像这样主要是从它这个是两套体系、两套系统都可以安立从凡夫到佛地之间的修法，但是在庄经论当中主要是从五到十地的侧面进行安立的。这个方面就前面我们学过一部分，这个学后面还要学，全部都是从这个五到十地安立的。这个是总说。那么下面开始讲第二呢是别说。别说呢就是说对这个修法菩萨的修行呢分别宣讲啊，真正要开始接触到这些这个修法的关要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修行之顺缘啊，这个几乎来讲呢算是一种前行啊，就是一种前行，就是我们修行你必须要具备顺缘啊，遣除障碍具备顺缘。如果你的一切顺缘没有具备，你怎么样去修行呢？没办法的。所以说呢，要修正行之前呢，它的这些顺缘你必须要具备。那么这个里面讲这个四种顺缘。第二是修行的本体，所修的是什么？我们要修什么？大乘的修法就是大悲空性。所以下面呢，在所修的本体当中呢，讲这个无分别智慧讲的非常的殊胜。讲大悲心讲的非常殊胜，就修这两个除了这两个之外没有什么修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大悲空性让呢就是他所修的本体。第三呢以喻显示如何修行通过比喻来显示菩萨怎么样修法这都是非常殊胜的关要。所以说呢如果你听下去你就认为大概其他地方，但是这个细的去思考慢慢去体会的话，你就知道这个里面弥勒菩萨讲的这些这个真正的实修的方法是非常具体的。首先讲第一个呢是修行之顺缘那么修行的顺缘必须要具备。实际上有些时候我们讲修行的顺缘就是指一些质量就是一些质量。那么这些质量必须要具备的。当然这个质量呢有方方面面的，一个方面是你的见解圆不圆满，你的见解圆满呢说是你的修法的质量呢某个地方具备了，然后呢还有你的福德怎么样呢你的福报够不够。你的福报不够的话，你在一个道场上面住一段时间然后住不住了必须要走，要么生病，要么就是生烦恼，要么就是家里的事情，反正方方面面的事情来了，福报不够这个福报不够你想要修法也修不了在这个道场上闻世界是这样，你们以后你要实修的时候也是这样，虽然是好像是钱也有房子什么都有，但就住不住就自己心很慌。像这样的话绝对是福报不够的，这个没什么讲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如果你的这个见解稳固，你福报够，像这样的话你要真正按住修法的是很容易相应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你要修法的话必须要足够的质量，在这个没有得到足够质量之前呢不要着急，像这样不要着急，慢慢把这些质量该圆满都要圆满，尤其是见解大悲心、出离心这个方面的话就是非常关键的非常关键。小面讲过嘛，曾经有段时间问龙罗夫妇怎么样能够在山洞上安住呢，老人家就讲过，觉得出离心如果很强的话就能够住得住。确实的话你没有出离心不强，然后呢你怕这些怕鬼、怕强盗、怕什么、怕这个怕那个，然后呢你怕寂寞，然后你肯定出离心不强的话你肯定会产生障碍的。然后你出离心特别强，像这样的话就一心一意我就想解脱，什么都无所谓的，像这样什么都不怕的。所以像这样的话这个也是一个质量确实一个质量。所以这方面如果方方面面的这个质量都具备的话，你要去修行就可以。那么像这如果不具备，你要修行了很多障碍接连不断的出现，层出不穷的出现。所以像这样的话怎么对治，怎么样去增上都不知道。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修法不是这么简单的。修法的话首先把它的这个应该具备的因具备了，质量圆满了，你的修法很快可以相应的。这个就是第一个方面修行的顺缘。修行的顺缘呢，这个在这个科判当中呢是按照四大轮的这个侧面来讲的四大轮。我们在学四大轮的时候呢，就是在这个清有书当中也是有四大轮的修法，那么也是作为修道的这样一种顺缘。那么这个地方呢也是讲修行的顺缘呢是讲四大轮。那么四大轮当中呢比如说第一个呢就是讲圣土轮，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就说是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圣世轮第一个是这个圣土轮吧，那么第二个方面善人轮，那么就是说主要是善知识方面讲的，然后第三个是自证轮，第四个是先福轮。像这样的话一个一个都要抉择，这四种是大的顺缘。那么为什么叫做妙轮呢？这个妙呢可以说是一种殊胜的意思，在这个讲经当中讲四大妙轮。那么这个妙呢主要是讲殊胜的意思。那么这个轮是什么意思？这个轮呢它是一种真上的意思，或者是一种圆满的意思，或者说通过这个轮呢就比如说车轮一样，这个车轮的话它这个如果就你的这个车轮比较圆满的话，你就可以到达目的地相当的话可以到达目的地。如果你这个轮不圆满中间会出现障碍。所以说这个轮呢它是一种这个接连不断的意思，或者说是一种辗转真上的意思
或者说能够到达目的地的意思等等。它这个轮实际上是一种比喻的方式，也就是说这个是比喻。那么从意义上面讲呢，我们内心当中的这个4种顺缘都圆满的话啊，这个就是犹如一个轮一样，你想到哪个地方去都行啊，你的功德是闪转真上的，像这样根本没有缺陷的。像这样这4个就是所有修法当中的所有顺缘，就是在4轮当中。所以说4大轮全具的时候呢，像这样你就可以真实的修持正道。为什么在修法之前，首先给他们讲这个4大轮呢？这个地方讲的，部分那些课外讲的很清楚，修行的顺缘啊，这个就是修行的顺缘。所以如果把4大轮具备之后呢，你就很好的可以修行。所以像这样我们就下面开始讲这个4大轮。第一个呢就是讲圣世轮，圣世轮呢是在这个圣世轮呢在这个什么呢，就是不是圣世轮，圣土轮了啊，圣世不是，就是圣土。那么这个圣土呢主要是地方啊，我们要修法观察地方，怎么样地方好修行，什么地方不能修行，在这个课本当中呢就讲我们修法的地方。那么就是讲意求即善护，善地以善办，善济使圣土，菩萨则往生。那么这个地方讲到的这个5种条件呢，就5种这个需要具备的条件。第一个是意求啊，第二是善护，第三是善地，第四是善办，第5是善济。具备这5个条件就称之为圣土啊，这个此圣土。菩萨则往生啊，这个往生2个字呢，不是说往生极乐世界，或者说是怎么往生。像这个往生呢，就是讲这个向往住在那个地方的意思，向往到那个地方去住。像这样的话就是生呢可以说是安住的意思，往生呢就向往到这样一种殊胜的地方呢去这个修法去安住方面，菩萨则往生的意思是这样的。那么具体我们开始讲5个这个5个方面的这样的内容。那么第一个叫意求，那么什么叫意求呢？就是你安住的这个地方呢，在寻求资具方面呢不能太难啊，就是说非常难找的话，这个方面对你的修法绝对是个障碍啊，绝对是个障碍。所以说第一个条件呢，你就要也对于你的资具啊，比如说你的衣服啊，或者你的这个饮食啊医药啊卧具啊，这一方面的话就说是很容易得到的啊，一求就很容易得到。当然这个不是说你住到城市里面很容易得到，这个方面就不和下面的这些条件就不符合了。这一方面讲的这个容易得到是讲境地啊，你要选择我修法的这块地方呢，容易得到这些资具啊，容易得到资具。有些地方讲更具体一点的话，他的讲的离聚落应该有多少游巡，这个都讲清清楚楚。所以说如果太远的话，就说是这个如果非常远，我住山的地方离这个化缘地方50公里，然后你这样的话就跑来跑去，就没办法修法了。然后太近的话，就是就在城市里面或者城市边上面，这个方面也不行啊。经常有人的这个拜访，经常有人打扰，或者汽车喇叭声，什么声音都有，没办法修行。所以说就不远不近的地方呢，就是容易化缘啊，容易化缘。但这个是一个侧面啊，反正呢就是说，第一个方面这个地方总的来讲是一个寂静地，而不是一个喧闹的地方。所以说在这个大前提上面呢，一求像这样的话，或者是有些这个信士定期给你送也好，或者你需要去化缘很容易得到也好，反正呢就是说是不能影响你修法啊，不能够因为就是说化缘或者求这些饮食资具耽误你太多的精力，耽误你太多的时间，乃至于都没有时间去安住修法了。这个是第一个原因。所以说第一个条件是一求容易得到这些资具的。第二个方面是善护，那么善护的意思，这个护呢就是指护持，那么善护呢就说是这个善加护持之地。那么谁善加护持之地呢？这个按照唐义来讲，无著菩萨他就唐义当中讲呢，国王他是比较信奉这个教法的，或者是来说至少对你不做障碍至少不干涉。像这样的话，在这样一种这个喜欢正法的国王或者是个长官的这个护持之下，那么你不会出现什么盗贼啊，或者什么土匪小偷啊，这一方面不会来打扰你的。所以像这样的话，这个善护从这个方面讲的善护，或者就是说没有这样盗贼啊土匪，或者没有这些猛兽没有这些猛兽出没之地，然后你正在打坐，一老虎一叫，然后你没办法安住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就只有出来看怎么念经，或者说是怎么做遣除。这方面的话，就不能有这些猛兽，有些这些小鹿啊、小兔子这类的东西呢，没什么大问题。反正就是说有猛兽、强盗这些方面就是非常粗暴的干涉你修法的，影响你修法，这一方面不能去做。所以说，你首先观察这个地方有没有这些东西。就问一下这个地方有没有熊，有没有老虎、豹子这些的东西比如说没有，从来没出现过这个地方至少这个地方就说善护的，像这样的话就是肯定是这个具备的一个条件具备了。然后呢，第三个就是善地这个善地。那么所谓的善地和善护呢，当然有这个差别了。那么这个善地主要是这个你选的这个地方
水土调和，水土没有什么水土不服的，或者没有这个地方不会引发什么传染病的这方面呢不会有你住的地方很舒服，不会引发疾病。就这块地方就是风水很好，就对你自己来讲的话比较相应比较相应。你住在这个地方不会生病或者说很少生病，生病的是生些小病。所以如果就一个地方经常生病3天5头的去生病的话，你往山下去跑这个住医院都没办法修法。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应该好非常就说是水土调和山清水秀的，或者这方面呢应该就这样。当然是不是完全山清水秀就可以呢？这个也不一定的这个不一定。所以说这个在禅定修习当中也讲过，有些这个在去观察地方的时候，我认为这个地方非常好，你住的时候出问题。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方面也是不一定的。所以说还有很多观察的方式，主要是呢就是说是水土调和的，然后不容易引生疾病的这些地方。然后呢善伴，那么就是说善伴呢就是说是有一个好的伴侣，好的这个道友。什么样一种道友是好道友呢？同戒同见就是戒律也是一样的，见解也是一样的。像这样就不会通过守戒和这个见解而发生争论，像这样的话就不会有这样的了。所以说呢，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就说要住在这个同戒同见的这个道友当中去修行。当然这个方面修行呢，有时候我们替修行的时候呢，脑海当中总是浮现一个人在山洞里面这样打坐的这个情况或者茅棚当中怎么修法的情况，一个人在深山当中的修持。但实际上呢，这个也是一种排除，这是一种。所以有的时候呢，就比如说这个前段时间我们学前行的时候，或者米达兹巴尊者、净光尊者，他也是这样讲的嘛，一人独修得佛果然后呢，如果有伴的话，2个人以上呢就成了一个善缘，3、4以上就谈成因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如果有1、2个道友在旁边的话，就是帮助你，或者说有的时候互相帮助，这个也可以的。或者最好就一个人修最好一个人修，最好一个人修，当然也不能够随随便便来，很莽撞的。我说觉得一个人修，要看有没有这个能力有没有能力，见解怎么样，福德怎么样，或者说是你的这个方方面面的这个功德怎么样，都要观察。没有的话，还是说是和道友一起修呢，就还是比较这个比较善妙的比较善妙。所以这个叫善伴，这个方面也必须要具备的。然后第5个呢是善济，那个善济主要是落在这个寂灭就寂静方面吧，这个寂字方面，这个善寂静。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非常善妙非常寂静的。那么怎么样体会它的寂静呢？从白天和晚上来体会的。白天呢没有这些车水马龙的这些这个人来人往的，这个方面没有。你住的这个地方呢，就外面就是大街，这方面呢可能是没法修了。像这样的话，尤其按照一般的这些这个初学者来讲，这样一种环境当中没法修。白天就非常的人多，晚上呢又很吵闹，人是没有的。这个音乐这个酒吧这个方面的声音空中的这样过来的时候呢，也没有办法修持。所以像这样的话，白天没有人来人往，晚上呢就没有这些喧闹，都没有。像这样的话，非常安静的地方。非常安静的地方，或者有些地方讲，比如说这个入行论当中讲到了，有些讲义就讲义了，白天没有这个人的打扰，晚上没有非人打扰，这个也是一个条件。就白天这些人呢，一般的熟人这些方面没有打扰的，晚上的这些非人也不应该来打扰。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样的也需要具备。总的来讲的话，在观察这个修行地的这个方面的教养是非常多的。心理修习当中也有，入行论当中也有，然后呢这些三法当中前面这么去的三法当中呢都有怎么样观察这个修行地，所以这些方面实际上全部都应该精通的。你不精通这些教研不知道观察这个修行的地方，随随便便找个地方就住不但生不起功德，肯定会出障碍。所以像这样的话，有些我听见有些人以前住过山的人，他就说有些地方你不观察好的话，你今天晚上就住，第二天早上一醒来几十公里之外在躺着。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非人对你不高兴这个守护山洞的这个非人呢，或者这些这个鬼神呢，他就不愿意在这住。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把你搞到几十公里之外去了。有这样一种情况出现，所以说有很多地方要观察到底怎么样。或者如果真的想的这个地方好不好，修半个月住半个月绝对可以知道的。所以像这样的话，这个方面讲了很多的，这个方面是从5个大的方面，如果要细分的话，一个一个细分呢，肯定是整个分下来就是一部大论了。像这样的话，就是什么是善求、善护、善地、善伴和善济，这个方面一个一个分下来的时候呢，都需要了解的。所以说呢，如果真的自己没办法观察的话，有以前武功中人也讲，反正呢就是说是这些这个高深大的成就者加持过的地方，这个应该是没问题的。像在某个成就者在这修法修成就了怎么样，反正你在这个地方修呢，应该是没问题这个大的问题没有了。所以说呢，就是看你自己的能不能经受起这些这个严重的这些山神或者这些这个非人的考验这个方面就说是经受得起经受不起，这个方面是另外一回事。如果你能够经受住考验的话，那肯定能住下来的。这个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呢，就说是就可以说是善人论。善人呢，主要是从这样一种善知识方面就是讲的。
那么宋词当中讲到，多闻即见地，巧说亦怜悯，不退此丈夫，菩萨甚依止。那么菩萨你要修行，善知识一个圣缘啊，善知识一个很殊胜的圣缘。那么你怎么样就是说要具备这样的圣缘呢？你要依止怎么样的善知识才叫做依止的一个修行的圣缘呢？这方面讲了4种。讲了5种，5种当中呢，第一个是多闻，第二是见地，第三是巧说，第4是怜悯，第5是不退。像这样的话，就这5种，有具备这5种条件呢，这个是一个善知识你可以依止他听大乘教法。然后呢，后面再讲这个依止品的时候呢，还要列出10种善知识的法相。但这个方面都是开合不同的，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就是主要的这些方面都要具备的主要具备的。所以说第一个是多闻，你依止这个善知识什么都不知道。给他问什么都不了解反正呢就是说能够打坐几天不出来，这个方面呢也算是一种功德。但是呢，就是你内心当中修法要遣除怀疑的，要升起定解，像这样对所修的道理怎么样都需要了解的。所以你依止这个善知识要成为修行的顺缘的话，那么第一个多闻。所以说呢，如果他是一个密宗上师呢，那么小乘教法、波罗蜜多乘的教法、密乘的教法都需要通达，肯定是的，因为你要修密宗。然后呢，如果你只是修显宗呢，那么就说小乘的教法和大乘的教法、大乘显宗的教法必须要通达的这个就是不能再低了。因为像这样的话，方方面面的这样一种这个深深见广大行或者说他这个遣除障的方面，或者说增上顺缘的方面都要通达。通达完之后呢我修法这个问题，这个疑问怎么解决，这个坎怎么突破，他全部都知道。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具备多闻的上师呢，确确实实这个地方讲他这个条件。那么这个主要是这个教正功德当中的教功德这个多闻主要是这个教正方面的就是教。然后呢就是说见地呢就是正悟教正当中的正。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见地不单单要多闻这个方面还要体会，最好就是见地，这个地呢就是见真谛，就是说圣者。像这样的话就真正见到真谛了，见到了真谛的话可以真实引导你确实可以引导你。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有些说关系到实修的引导的时候呢，一般的人不能做引导的。确确实实他已经通过这样一找过来了，然后或者他已经见真谛，他已经是圣者，他可以慢慢的引导你怎么样安住，怎么样这个是什么样的情况，他一个一个说得很清楚。所以第二个方面叫正悟的功德必须要具备。所以说第一个第二呢主要是校正两个方面的需要具备这个功德的。第三个就巧说巧说呢就是说是要善巧宣讲，善巧说法。那么就是说是他了解的内容，他有多闻或者说有正悟，但是他说的时候呢不好表达他在表达的时候呢不太善巧的话，也对这个弟子相对当中理解呢也算是一种这个障碍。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他需要这个善巧说善巧很巧妙的把这样一种法义呢就安置在你的心中。我们说法实际上就是安置法义在听者心中嘛。所以说呢，安置法义在心中的时候，善不善巧，这个是直接影响到它的质量的直接影响到质量。所以一个说法很善巧的人呢，他一下子就把他这个法义一下子安置你的心中了。然后说法不善巧的人呢，说半天能知道一点点，这个方面就是说是也安置了一部分，但是呢就是说是这个不太善巧，安置的少，或者就是说是这个间接不是直接的，所以说说法必须要善巧的。然后呢第4个是怜悯，怜悯呢就是具悲心的意思。具悲心呢就从侧面来讲呢，他不求名利。一个善知识如果他求名利的话他就要看你的供养多不多供养多我给你讲一点，供养不多你都不理解。这个方面就是不是以悲心来说法的，他是不是通过悲心来摄受弟子的，他通过名闻利养的这个发心的摄受弟子的。所以说呢，如果没有悲心的摄受呢，绝对对这个弟子就有很大的影响。如果是悲心的摄受，反正你的根性圆满的，有钱没钱，有没有地位都不管，反正对你有好处他就跟你讲把这些最深深的窍诀都教给你。所以这方面叫具悲悯的缘故呢，就能够很好的摄受弟子，这方面就根本不求利养然后第5者就不退不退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没有厌倦没有厌倦。那么真正要摄受一个弟子的话，3天2头的生厌离心，这个是不行的。像这样的话3天2头都这个像他今天也不想管，明天也不想管了，这个时候不行，他必须有一个这个无厌像不退的功德。就是说弟子他听话不听话，反正呢就是说是他如果真的想管要负责任的话，他像这样的话身心当中出现的邪行都能够忍受，不会轻易的退失的，不会轻易退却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具备这样的话能够长时间引导。因为这个教导一个众生，尤其是教导一个刚强难化的众生，你说3言2语就能解决他的问题，绝对不可能。所以说呢，一个有悲心的人，如果真的要引导这个弟子上路修行上路的话，他必须要具备一个不退的功德很能够忍受，就他的毅力很坚强。所以说呢，这个在10几年或者几十年当中呢，也许他只为一个弟子引导，
慢慢把这个笛子的相续呢，开始从很刚强的开始软化，软化之后呢，开始让他知道取舍，然后呢，让他知道这样一种修法，慢慢知道空性，知道大悲，然后引到质量道、加行道，然后引到见道。这个方面的话，就是说需要很长的时间的引导的。这么长的时间当中，你不具备一个这个不退的功德，那绝对引导不了弟子，也不能成一个合格的上师。所以说呢，这个方面讲的这个五个条件呢是最主要的方面呢讲到的。此丈夫啊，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真正能够引导弟子的大丈夫呢，菩萨圣依止啊。作为一个修法菩萨来讲，就应该把它作为殊胜的依止处。恒持依止他，像这样的话，以前就看到很多传记的时候呢，很多就是说修法者为了寻求善知识啊，为了找善知识的话，就是付出很多的苦心。然后一旦找到之后呢，他就一心一意的依止啊，确实一心一意的依止。那么作为这个上师来讲，具备这个五种功德。那么作为弟子来讲呢，也有他的条件啊，这个地方没讲而已。具有弟子有弟子的条件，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就是说弟子他必须要具备这样一种这个，也是必须要具备信心啊、智慧啊，或者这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苦行这方面功德要具备的。所以说呢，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就讲到了这个要依止的上师呢，他是具备什么样条件的？这方面当然就是说是这个。在这个现在的话，就总的来讲的话，就善知识啊，真正具象的善知识的不多，但是在我们面前也确确实实具备这样的善知识。所以一旦依止的时候，一直遇到的时候呢，好好的依止，好好的依止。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如果好好依止的话，就可以得到利益的啊，能够得到很深的利益。所以这个地方实际上从另外侧面也讲到了这个上师的法相。上师的法相呢，就具备这些条件的。所以说我们现在呢，有些时候认为我在讲课的时候，为什么说从来没有承认过自己是什么上师呢？因为对照的时候哪一个具备了，一个都不具备。所以像这样的话，实际上最简单的一个，如果要说最简单的一个，就是说是这个，就是没有这个法相。没有这个法相，你是什么上师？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真正观察一下弟子的法相有没有啊？弟子法相可能都不具备。所以说有的时候呢，多学这些教研的时候呢，认为有些人们认为你是一个上师，你一个什么？实际上听的时候你可以听，但你观察是好好观察一下，对这个教研看一看，什么样一种这个真正作为大乘的上师。5个条件哪一个具备了？所以像这一个都不具备的话，什么样的上师呢？根本不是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从方方面面讲的。所以说有的时候在下面我一讲上课的时候我一讲，根本没有内心当中从来没有说是哪一个是弟子，绝对没有想过的。所以说他们有些说是这个哪方面观察，我说是实际上我自己要观察的时候就一个条件，一个根据，没有这个资格。没有这样的法相，所以说就很简单的。所以相当于观察的时候，这方面讲得很清楚啊，真的要认真观察起来，就是这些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对多闻啊、见地啊、巧说啊、怜悯不退，像这样的话具备的时候呢，好好依止。但是我们现在的上师呢，真的是具备的。人某些方面的话，多闻啊、见地啊，或者巧说悲悯啊、不退，哪个方面都具备。所以说有了这样一种这个上师的时候呢，就是应该好好的依止，就一心一意的依止的话，绝对能够成为一个修法的顺缘啊。这方面就讲得很清楚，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